价出狱了后，除了对新北市政府有意见之外，伊讲伊更加无法度谅解的是八仙乐园的负责人陈碧婷。当时陈碧婷是无起诉的处分，由李中杰一个人承担这个罪责。李中杰来控诉，讲这个申报案，敢若找小承包商来理赔，煞记载场地根本都无合格，八仙乐园逍遥法外。讲这几年来，李中杰甲陈碧婷两个当事人所过的生活是天甲地。李中杰讲，伊入去加罗phòng关5年，那陈碧婷咧逍遥自在，伊的万海航运股票，阁比当初起将近5倍。对于这一次八仙的呈报那个不幸事件，对于所有受伤的家属。然后受伤的人跟家属，致上最大的抱歉。对着镜头一直回息的万海航运的董事长陈碧婷，在8年前兼任八仙乐园的董事长，新北意外发生了后，过真久才出面来回息的。最后检方认为，虽然讲场地部分无符合规定，但搁申报上主要发生的原因，也是活动本身的稳定也够高温。陈碧婷最后是不起诉确定，承担主要刑责的活动负责人李中杰，投诉指控新北市府放进八仙提供无合格场地，敢若找承包商来赔，讲八仙真正过海路，八仙乐园刑事甲民事的责任全部拢唔免负，真正跳诉者更加是唔免负责任。八仙乐园的董事长即摆已经是万海集团的董事长，那我李中杰煞爱一个人承担所有的罪过。陈碧婷是万海蛋界第3代，1966年出世。淡江大学的航海系毕业了后，在美国旧金山大学摕到硕士学位。等于台湾了后，直接进入万海集团。33岁接下万海总经理的职位，42岁搁为阿姐的手头接董事长的位。27年的时间，陈碧婷一个人兼任万海的董事长甲总经理。2006年担任八仙乐园的董事长。2013年老爸来过身，嘛接任士林纸业的董事长。企业的版图是跨国内领域，原本航看税航运股在疫情的期间大爆发，万海股价一路为11块外低点涨到50多块，起码我5倍这么多。一对意外，两个当事人生活是天差的地，李中杰是真气愤，认为无道理，这么多人命煞敢若伊一个人来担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